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胡博士说中医，说说我们身边的本草。这一节呢，说说芦根。芦根大家都很熟了，它又叫这个芦毛根、芦头、芦柴根等等。它是呢禾本科独联生的这种草本植物芦苇的地下的这种茎。芦根呢，首先是记载在《名医别录》里面的，说它主治消渴、克热、治小便利，被列为下品的。李时珍在《本草纲目》里面也说，芦根呢可以清热生津、除烦止渴、止呕、泻胃火、利二便。我们中医认为芦根呢，它味甘性寒，入呢肺、胃、膀胱经的。芦根在上焦可以清肺热、祛痰止渴，在我们的中焦呢可以清胃热、生津、除烦止呕，在下焦呢它可以利尿、导热外出的。所以呢，芦根可以用于什么热病的伤津啊、烦热口渴呀、我们的胃热的呕吐、肺经的这种咳嗽、痰黄稠，还有热淋、小便短赤、涩痛等等。现在很多人是有这种痛风、尿酸高引起的这种关节红肿、肿痛的这种病人，我们可以用叫芦根蜜饮的方法，有效的预防痛风，还可以缓解痛风的这种关节疼痛的症状的。我们可以取这种干的芦根5克，或者新鲜芦根20克，我们用开水800毫升去冲泡。我们在水温的时候呢，可以再加入我们10毫升的蜂蜜，搅拌均匀，通过5天可以达到一个疗程的。在这里呢，芦根它是甘寒、归胃这个脾经的，具有这个清热生津、除烦止渴、利尿消肿作用的。它可以提高肾小球对尿酸的过滤作用，降低肾小管对尿酸的再吸收，加速尿酸的排泄的，预防痛风。我们加入蜂蜜呢，可以缓解芦根的这种寒性，久服可以避免伤胃的。特别现在在秋天的时候呢，主要秋燥，秋燥的时候呢，咽喉很干，我们可以拿鲜芦根30克，或者干品15克，麦冬呢15克，最好把它切碎，我们加水去煎煮，每天可以喝3次。同时呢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加入一些什么薄荷呀、白糖啊，制成这种冷饮，这种效果也是不错的。芦根它能够清热养阴、生津止渴，麦冬呢也是甘、微苦、性寒的，能够养阴润肺、化痰止渴。把这2个药物组成的这种饮品呢，特别适合于秋季的这种口干舌燥、心烦不眠、便秘、喉咙干痛以及牙龈出血等症状的。对于那些糖尿病出现的这一些烦躁啊、口渴啊，这些慢性支气管炎出现的这种干咳无痰呢，也是有很好效果的。如果这个方里面再加上决明子呢，那对高血压患者还能起到这种清肝明目、降压作用的。